卡车到山里收购香蕉，却在装车时遭遇果农集体涨价，之前谈好的价格也全部反悔，更是扬言果子烂在树上也不卖给我。大爷，我把车队都拉来了，你们临时涨价也太不地道了吧！林老板，合同约定的价格我们现在不认了，少了5块6毛1斤，我看谁敢卖给你们！你们这是耍无赖，一点信用也不讲，我看以后谁还敢来你们村收香蕉？就在5个月前，林凡与全村果农签订了收购合同，所有香蕉不论大小，全按3块4一斤的价格收购。看着漫山遍野的香蕉压弯了枝头，果农刘芳的眼里满是藏不住的喜悦。林老板，不是我夸口，我们这香蕉都是套袋长大的，太阳晒不着，虫子也咬不到，检测报告我都给您备好了，一点农药残留都没有。是啊，林老板，别的我不敢保证，但咱们村的果子您就放1万个心，到时候保证让你满载而归，卖个好价钱。村长有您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全村所有的果树有多少，我要多少。11月11号，我带车队来拉，现金结账，绝不拖欠。林老板是个实在人啊，去年咱们村香蕉季销，还是他免费帮忙找的销路。村长，咱们今年可不能辜负人家。当然，一会儿我回去通知所有果农，收购合同已经顺利签订，大家可以放心了。签完合同，整个猪窝村都沉浸在丰收的喜悦里，连空气中都飘散着香蕉的香味。老刘啊，听说今年的价格比去年还多了4毛钱，我家200多棵香蕉树，按这价能多赚5000多呢。可不是嘛，林老板这个人还是很地道的。我听说隔壁村找的果商还是给他去年那个价，咱可别到处去说啊，闷着赚就行了。我说刘老头啊，隔壁村的歪瓜裂枣能跟咱们的比吗？就他们的水平，卖1块1斤我都嫌贵。老板，咱们去年的收购价才给到3块1斤，果子的品相也都差不多，今年怎么给那么高啊？咱们有利润吗？没事儿，今年咱们给他们一点甜头，来年还能把果子卖给我们，少赚一点也没关系。长期合作吗？而且我有预感，今年的香蕉肯定能发个好价钱。还是老板有眼光，回去我就联系司机，就这1个村的产量，估计需要30辆卡车才行。就在全村果农盘算着今年香蕉大丰收，能大赚一笔的喜悦时，一场罕见的旱灾席卷全国。受灾严重的地区，半熟的香蕉就像下雨似的往下掉，许多果农1年的心血全部付诸东流。但值得欣慰的是，整个香蕉村背靠大山，山里还有一大股天然的山泉，果农们靠着泉水灌溉，香蕉非但没有受到丝毫影响，枝头的香蕉反而因为光照充足，个头更大，甜度也更高了。村民们每天守在各自的果园，既感到庆幸，又有一丝不安。你们看新闻没有啊？今年那干旱特别厉害，幸好咱们村有山泉水，不然今年又得喝西北风了。可不是嘛！昨天我还听广播里说了，隔壁镇有好几个村的果子全烂了，果树都枯死了一大半，真是造孽啊！哎，你们说外面的旱情那么严重，收成也降了不少，香蕉的收购价会不会涨啊？我说老刘事儿啊，你可别整天琢磨这些没有用的，不管外面啥价格。咱们和林老板的合同都签了，而且3块4的价格也没亏待咱们，该知足了。我就是随便问问而已，不过你说的也是，林老板这人不错，咱们做人得讲信用。你家管好个家的树就行了，外头的事轮不到咱们操心。对了，周婶，听说你女儿在城里交了个男朋友，还是个学经济的高材生呢，这2天要带回来见见家长了吧？八字还没一撇呢，谁知道这小伙子靠不靠谱？到时候还得请大家帮我拿个主意啊！当天晚上，林凡焦急地给香蕉村村长打了个电话，询问果树受灾的情况。村长，这次干旱的范围太广了，咱们果园的果子现在什么情况了？损失严重吗？林老板，您别担心，咱们村的地形你也知道，背靠大山，山里还有一股天然山泉，果子几乎不受什么影响。那就好，您多费心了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不过虽然影响不大，但要是再持续干旱下去，可能也会增加灌溉难度。要是能有几台大功率抽水机就好了。这个好说，我来想办法采购5台，就当捐给农村村口了。只要咱们能长期合作。一听林凡这话，村长顿时面露喜色。
要是能增加5台大功率抽水机，再干旱的天气他们都能应对。于是连连道谢。那就太感谢林老板了，你可真是我们的财神爷。好了好了，村长您别这么说，合作才能共赢嘛。旱情虽然一直在持续，老天也迟迟没有下一滴雨，但香蕉村的果园在这5台大功率抽水机的灌溉下，香蕉的长势一天比一天喜人。丰收的喜悦蔓延了整个村子，但就在这时，老刘婶的女儿带着学经济的高生男朋友回来了。以今年干旱情况来看，香蕉的产量一定会降低，那么收购价和零售价则会水涨船高。想到这，杜子腾立刻上网查了查当前的市场行情。露露，你们村的人全都是大傻子，3块4一斤，这跟贱卖有什么区别？杜子腾，你说谁是大傻子？到底怎么回事？露露，你们村的香蕉个头这么大，品相也好，有人来烧购吗？有啊，我听我妈说，村长他们早就和一个姓林的老板谈好了，3块4一斤的价格，大小全要，比去年还涨了4毛呢。看我的吧，我有办法让你们的香蕉卖个更好的价钱。咱们先回去吧，别忘了，我可是学经济的。回去的路上，那是为了坚定村民们的信心，将一张当前香蕉的市场价格信息表从5块改成了9块。啊！叔叔阿姨，你们快看新闻，全国香蕉减产30%，现在城里都卖到9块钱一斤了。咱们这香蕉没受灾，要是还按3块4一斤卖，简直亏到家了。3块4还亏呀？我寻思能赚不少呢。小杜啊，那城里的价格跟收购价可不一样啊。妈，杜子腾可是经济学毕业的，他懂行，咱们听他的就行，可不能当冤大头啊。阿姨，涨价之前，城里的香蕉也就卖5块一斤左右，现在已经卖到了9块，您觉得收购价该不该涨呢？妈，就按杜子腾说的来吧。要是这个林老板不同意，不是还有别的果商吗？还能找网红直播带货，一定能多卖不少钱的。是啊，阿姨，现在都流行直播带货，到时候那个姓林的不同意，我还可以帮大家找个大网红，说不定一场直播就能把全村的香蕉都卖出去，又能多赚不少。叔，这叫市场供需失衡下的商机，一斤多赚1块，1亩地就能多赚9000元左右。要是全村一起涨，果商根本没办法拒绝，他们根本找不到这么好的香蕉了。爸，听杜子腾的没错，现在行情变了，你看现在城里都卖9块钱一斤了。总不能让咱家辛苦1年，最后便宜了果贩吧？小杜啊，那你看咱们村的香蕉涨多少合适呢？可千万不能吃亏呀！你还真想涨价呀？林老板对咱们可不薄，人家也不可能同意的。你一个庄稼汉懂什么？人家杜子腾可是学经济的高材生，连他都说了没问题，咱就等着多卖钱吧。折腾吧，我就看你们瞎折腾去吧，我也懒得管了。阿姨，我觉得可以涨到5块6一斤，市场价9元，果商就算以6元的价批发出去，也能赚不少。他们现在找不到更好的果园，一定会同意的。听了杜子腾和女儿的话，刘芳的心里顿时有了底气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刘芳连早饭都没吃，便急匆匆地来到了村长家，把涨价的想法说给村长。芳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咱们所有人都和林老板签了合同，要是违约涨价，以后传出去，谁还敢来咱们村收香蕉？村长，你先别急嘛，你自己看看，现在城里的香蕉都涨到9块了，有的甚至能卖到10块、11块，你就甘心3块4一斤被姓林的收走吗？那卖9块10块的都是挑出来的大果，好果数量极少，你又不是第一天种香蕉了。村长啊，杜子腾是学经济的高材生，他说的还能有假吗？只要大家集体涨价，林老板就拿我们没辙，咱们村今年就能多赚好多钱呢。你儿子将来娶媳妇的彩礼不也有着落了吗？没等村长思索，隔壁的刘老头闻声迅速走了过来，语气急切地说道：我说刘芳，你这话可不对啊！林老板是咱们村的恩人，去年村里的香蕉卖不出去，还是他帮我们免费找的销路，现在又赠送了5台大功率抽水器，咱们可不能忘恩负义，做人得讲良心啊！哎呦，刘老头儿，良心值几个钱啊？今年全国的香蕉减产，涨价也是天经地义，行情变了，价格也得变，这才叫生意。唉，谁告诉你的？违约的事儿咱可不好做啊。我未来女婿杜子腾说的呀，他可是经济学的高材生，人家不比你这种庄稼汉懂。再说了，我们也不会亏待林老板，大家都有钱赚，这就叫做共赢。反正我觉得还是不太妥，让大家拿个主意吧。很快，村长的院子里围满了邻居，大家纷纷围绕涨价一事议论了起来。我觉得刘芳说的不错，咱们又不强买换卖，外面涨价，我们肯定要涨啊，总不能把好处都让这些果商全占了吧？可是跟往年比起来，我觉得3块4的价格已经不低了，这周围好几个村都没有咱们的价格高。不甚啊，此一时彼一时嘛，谁让今年老天爷帮咱们呢？以后再也不会有这种机会了。道理我们都懂，谁不想卖个好价钱呢？可问题不在价格上面。我们和林老板签了合同，白纸黑字写着3块4一斤，这人家能同意吗？大伙儿七嘴八舌，也没议论出个结果来。这时村长皱了皱眉，十分犹豫地说道：刘家婶子，我知道你是为大家好，可这要是林老板不同意5块6的价格，
咱们的香蕉卖给谁啊？放心吧，村长，林老板肯定会同意的。肚子疼说了，这叫什么？叫市场供需失衡。赚钱的商机呢，听他的，保证大家能赚到钱。那我们要不要给林老板打个电话，提前说一下涨价的事，好让他有个心理准备？千万别！我女婿肚子疼说了，必须等林老板的车队到了后再提涨价的事，到时他来不及找别的货源，车也来了，只能认5块6这个价了。真是掉钱眼里了，迟早要出大事，会遭报应的。被刘芳这么一分析，村长一想到自己那30几岁还没成家的儿子，于是决定铤而走险，试上一试。行，就这么办，全村都按5块6一斤的价格来，谁要是不统一或者私自降价，别怪我不念旧情。对了，村长，隔壁几个村子你也得去知会一下，大家团结起来都统一价格，才能迫使这些果商们同意。好，一会儿我亲自跑一趟。第二天，村长立刻将全村的果农召集在一起，还有邻村的几个代表，并将肚子疼请了过来，给大家一颗定心丸。各位叔叔婶婶，据我了解，外省很多地方的香蕉收购价已经涨到6块一斤了，咱们就按5块6算，也比市场价低了1块多。林老板根本没有理由拒绝。小兄弟，我听你的，多赚点钱盖新房。哎，林老板现在可不能嫁上人了，不要咱们这价格我们。对，咱们挺一90斤的价格新入林婚，咱们统一价格绝不松口，不怕林老板不同意。嘘，关键是咱们得统一口径，等车队到了之后再提价，谁也不能提前透风。只要能让我们多卖钱，我也代表我们村支持你，低于5块6的价格绝对不卖。大伙儿可别糊涂啊！林老板是实在人，咱们要是违约，以后就再也没人敢来收果了。香蕉村世世代代靠种香蕉为生，要是名声坏了，以后大家的日子还怎么过？你就别瞎操心了，他是学经济的，他懂市场，肯定没错。在如此巨大的诱惑下，一场关于涨价的赌局就这样定了下来。刘老头等几个固执的果农也被涨价的呼声轻松盖过。就在这时，隔壁村的一个村代表突然问道：我们都支持涨价，可如果魏一林老板和他的车队不收我们的香蕉怎么办？问得好，不瞒老乡，我已经给大家做好了第2手准备。如果林老板嫌贵不收，我立刻找几个粉丝多的大网红过来，只需要给一定的坑位费，最多2、3场直播就能把咱们村的香蕉全部卖掉，大家就等着分钱就行。刘家婶子，还是你有福气啊，找了个这么优秀的女婿，真是让人羡慕。哪里哪里，这都是后人的福气，我哪有什么好羡慕的。时间一晃到了11月，香蕉村的香蕉正式进入采摘期，林凡也集结好了车队，随时准备出发。他哪里知道，香蕉村的果农已经给他挖了一个大坑，就等着他往里跳呢。车队出发的前一天晚上，林凡特意给村长打了个电话，确保果园没有出现意外。车队明天一早就出发，30辆卡车明天上午会准时到达，可以让乡亲们提前采摘了。没问题，林老板，今年全村香蕉大丰收，保证给你个大惊喜。那我可就期待了，咱们明天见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林凡的车队浩浩荡荡开进了香蕉村，30辆大卡车整整齐齐停在村口。林凡刚跳下车，就看见村长带着一群果农，喜笑颜开地站在路口两侧迎接。老板，您看这漫山遍野的香蕉，赶上天灾都长得这么好，这回咱们肯定能大赚一把。真是难为乡亲们了，今年外面香蕉都涨价了，咱们也不能亏待了果农。你去重新打一份收购表单，在合同价基础上多加3毛，按3块7一斤结算。好的，老板。老伴儿，林老板已经来了，你快去跟他说涨价的事儿，只要他一同意，咱们马上采摘。别急呀，小杜说了，让林老板把车开到果园停好，等他准备装车了再提涨价，到时候他就算不同意，也来不及找别的货源了。好吧。林凡拿着打印好的收购清单，按照村长的指示，把30辆大卡车分别停靠在果园两侧。村长突然清了清嗓子，突然阻拦道：老板，先别着急装机，您看看咱们村的香蕉还满意吧？非常满意，你确实给了我一个大惊喜。既然满意，那这香蕉得按5块6一斤算，原先3块4的价格，这个价格我们不卖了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咱们签的合同可是3块4一斤，怎么突然涨到5块6了？林老板，现在行情不一样了，今年全国大面积干旱，香蕉减产1半都不止，市场价都卖到8、9块了，你只给3块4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没错，外面到处都是6块一斤的收购价，我们给你5块6，已经很照顾你了。一听果农们这话，
林凡当场愣住了，他以为自己听错了，香蕉的市场价和收购价，没人比他更清楚。要真按5块6的价格来收，他自己反而成冤大头了。你们也太不讲信用了吧！说好的3块4一斤，大老远的到了才告诉我们要涨价，没你们这么干的。林老板，涨价也是大家伙共同的决定，5块6一斤你也能赚不少，好好考虑一下吧。老村长，各位乡亲，今年全国香蕉产量确实受到了一点影响，但远远没到减产一半的地步，而且市场价也根本没涨到8、9块一斤。这是我重新拟定的收购清单，给大家按3块7一斤结算，你们看怎么样？村长接过清单，仔细看了看，确实是3块7一斤，这还是林凡事先主动加的价。3块7也不行，低于5块6，我们一根香蕉都不卖，大家说是不是？对，才涨3毛钱，我家5亩地算上也才多几百块钱，你们打发叫花子呢？算是看出来，你们就是坐地起价，太不诚信了。我说你们真是糊涂啊！人家林老板主动给涨了3毛，种了这么多年香蕉，我还从没见过这么实在的果商。刘老头，咱们该知足了。刘老头，你别在这里捣乱，就你家那点产量，3块4块没区别，我们的损失你赔啊！很快，林凡带来的其他果商也立马围了过来，纷纷指责果农违约。双方瞬间爆发冲突。就在这时，沐浴露带着肚子疼突然来到了人群。你就是那个经济学的高材生，读过书的人，连契约精神4个字都不知道怎么写了吗？既然签了合同，就得按合同办事。没错，做生意就得讲信用。你们也不出去打听打听，外面谁敢给到3块7的价？还有什么聊果？我们现在囊都明白呀，再高我们就得亏本了。那也不能让我们亏本啊！我妈种香蕉多不容易，每天起早贪黑的。村长，车队我都拉来了，你现在才告诉我要涨价，实在太不地道了。林老板，合同约定的价格我们现在不认了，少了5块6毛一斤，我看谁敢卖给你们！面对果农们的强硬态度，林凡和一众果商也是无可奈何，只能吃这个哑巴亏，准备集体空车撤离。你们这是耍无赖！以后我们再也不来霍猪窝村收香蕉了。各位老板，慢走不送，没有你们，我们照样能把香蕉卖出去。就你们这不讲诚信的态度，现在给我3块4一斤，我都不要了。眼见林凡带着车队陆续撤离，整个村子逐渐变得冷清了许多。村长望着远远离去的车队，心里突然有些焦急了。小杜啊，林老板他们可是真走了，你不是说他们肯定同意涨价吗？对呀，你不是说5块6一斤，他们也能赚不少吗？怎么突然就走了呢？放心吧，老村长，那是他们不识货，没有这些收购商，我照样能帮大家把香蕉卖出去。哼，这点小事儿，难不倒我。就是，小杜是咱们自己人，肯定不会骗大家，我们全家都给他担保。3块7一斤的价格都不卖，你们真是疯了！这下好了，把果商们全得罪了。小杜啊，你说的找网红带货靠谱吗？哎，咱这香蕉最多只能在树上挂1个多月，这就全靠你了。没问题，我明天就回城里办这件事。大家等我的好消息。为了以防万一，村长决定2手准备，一边让肚子疼去联系网红带货，一边联系其他果商。与此同时，被香蕉村坑了一把的一众果商，只好先安置好车队，在当地联系其他的果园。同时，他们也将香蕉村不讲信用、坐地起价的行径曝光了出去。一时间，所有果商纷纷抱团抵制，只要是香蕉村的香蕉，不管价格多少，一律不收。老板，咱们空车回去损失可太大了，你有好的办法没？先别急着回去。这1个月，咱们也找找其他的货源。我相信香蕉村最后还得找上咱们。他们不是要自己卖吗？还说要请什么网红带货？你以为有那么好带吗？咱们等着瞧吧。既然把兄弟们带出来，我绝对不会让大家空手而归。眼看香蕉已经进入成熟期了，香蕉村迟迟没有新的果商前来。刘大爷每天焦急地坐在自家果园里，心里非常不是滋味。新果商联系的咋样了？有人来吗？这几天联系了好几家，都没人愿意来，都说我们不讲诚信。那你跟人家说价格了吗？哪怕降点价也行啊。我说3块4可以商量，最低3块也行。可人家直接把电话挂了，还说我们想钱想疯了。看看你们做的这叫什么事儿！再给林老板打个电话吧，就说按原价3块4一斤，
甚至3块也行，总比烂在树上强。就在这时，刘芳急急忙忙地从家里跑了过来。好消息，天大的好消息啊！大网红要来了。杜子腾刚才来电话了，他已经和一个100万粉丝的大网红谈妥了，明天就来咱们村帮咱们卖香蕉。真的吗？那可真是太好了，小杜果然靠谱，不愧是学经济的。那找果商的事怎么办？那就没果商什么事了。我在网上了解了一下，那些粉丝多的大网红一天能卖好几个亿的东西呢，估计咱们全村的香蕉都不够他卖的。没错，我说刘老头啊，有我女婿杜子汤在，你就把心放肚子里去吧。村长，我先回去张罗了，明天好招待人家大网红。这能靠谱吗？村长原本还因为被果商拒绝而感到焦头烂额，如今有100万粉丝的大网红出马，他悬着的心总算放了下来，但还不敢全放，随即前往村委会广播室，向全村的果农传达了这个喜讯。通知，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明天咱们村会来一位100万粉丝的大网红，帮助咱们销售香蕉，请各家各户做好采摘包装准备。另外，人家是第一次来咱们村，谁也不许怠慢。就来一个人，他真有这么大本事，能把咱们全村的香蕉都卖出去吗？那还能有假？杜子腾可在电话里说了，这位大网红有100多万粉丝呢，就算每人只买1斤，咱们几个村的香蕉不够他卖的。我说刘婶儿，那大网红再厉害，也不能免费帮咱们卖吧？你让杜子腾再打听打听，看有没有什么额外条件。人家肯定不能白干，明天人到了就知道了，到时候再谈也不迟。第二天，杜子腾果然从城里带回了一个陌生男子，正是那位100万粉丝的大网红季伯达。为了表示欢迎，村长带着几家种植大户亲自到村口迎接。李村长，各位乡亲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拥有100万粉丝的大网红季老师。季老师，这是咱们香蕉村的李村长。欢迎季老师来帮我们卖香蕉。我这把老骨头，还是头一次见大网红呢。村长好，乡亲们好，看在大家这么热情的份上，我一定不辜负大家的期望，保证完成这一个艰巨的任务。他就是大网红啊，这么年轻居然有100多万粉丝，可我平时刷视频怎么没刷到过他？你看的都是城里老太太跳广场舞的视频，能刷到季老师的才怪呢。主持二，你问问这位季老师，帮咱们直播卖香蕉有啥条件没？大家也好有个心理准备。对，季老师，咱们丑话说在前面，合作的条件你尽管说。村长，各位叔叔阿姨，我明白大家的疑问，天下没免费的午餐，这次我也是费了很大的劲儿，才把季老师请来和咱们合作。那就让他亲自给大家讲一下合作模式吧。好的，既然是合作，那很多事情都要讲在前面。首先是香蕉的质量要保证，我得对我的粉丝们负责。那是当然，一会儿就让小杜带你去看看我们的香蕉，绝对让你满意。另外，我们助农带货都会收取一定的坑位费，外加15%的佣金。什么是坑位啊？要多少钱？我来给大家解释一下，咱们利用网红的人气，借用他的直播间卖货，就得给人家一定的费用，可以理解为租金。按照季老师的粉丝数量和影响力，一般是收费20万元左右。一听20万元这个价格，村长和身后的果农全都被这个天文数字给愣住了。这果子一颗还没卖，就要先交20万元巨款出去。大家别着急，来的时候我已经和季老师谈好了，考虑到乡亲们也顺利，为了支持香蕉村的种植事业，老师答应只收取10万元的推广费就行了。按照我们村几十户果农来算，每家只需要出3到5千元左右就可以了。小杜啊，10万元也不是个小数字，咱这个果子还没开始卖，上哪儿凑钱啊？就是啊，我还没听过这样的道理。再加上那15%的佣金，咱们这香蕉还有利润吗？村长，只要是请网红带货，都是有坑位费的，这叫前期投入。你们想想，季老师是100万卖粉丝的大网红，一天几万斤都没有问题。到时候1斤卖8块，10万块很快就回来了。既然扣掉那15%的佣金，也比便宜卖给那些果商要赚得多，大家说是吧？万一没去销售那么多，这坑位费能退吗？坑位费是不退的，佣金是按最终销售出比例来。不过大家放心，我不敢接这个活，有把握帮大家卖出去。再说我已经把价格降到了10万元，大家也可以去打听打听。我这种量级的网红，低于3万我绝对不会接。小季啊，
原来姨是相信你的。既然你说了没问题，那这个钱我交，我也交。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只要能把香蕉卖好价钱，这一点投入不算啥。你们交去吧，原来我不交，别到时候赔了夫人又折兵。除了刘老头等几个少数没交钱的村民外，大多数人都被网红高价快速卖货的念头冲昏了头脑，一晚上就凑了10万块钱交给杜子腾。他随即把钱转给了季伯达。季老师，钱都收到了吧？收到了，辛苦你了，兄弟。你的那份我马上转给你。我看看。卡里当即收到了来自季伯达的3万元转账。季哥，村里的果园你也看了，这可是20辆卡车的产量，真有把握吗？放心吧，包在我身上。就算卖不了那么多，咱这事先可是说好的。坑位费不退，他们也拿我们没办法。这倒也是，大不了咱们悄悄离开。第2天，在杜子腾和沐浴露的帮助下，季伯达便在果园旁边简单搭了个直播间，开始了第1场带货。可2个小时下来，直播间的粉丝始终只有70、80人，人气怎么都上不去，很多都是只看不买，最终只卖出去了10几单。刘老头，你听说了没？他们找的大网红带货，昨晚第1场才卖了几10斤出去呢。不是吧？才这么点儿啊？还不够我3蹦的上一次街卖的多呢。那还能有假？一大早就传开了，听说今晚他们要降价了，只卖6块钱1斤。6块钱1斤，这帮人真行。另一头，村里找网红直播卖香蕉这事很快传到了林凡那里。他一边看着助理整理的香蕉市场行情表，一边悠闲地泡着茶，似乎丝毫没有紧张的样子。老板，那个100万粉丝的大网红，不会真有那么大型的本事，一个人就把全村的香蕉全卖掉了吧？要真有那么容易，咱们这行早就失业了。你看现在这行情，全国香蕉虽然有所减产，但供应链还远没到断掉的地步。你别忘了，还有从国外进口的。再说那所谓的100万粉丝大网红，就是赚人家坑位费的。这些套路我都懂。在接下来的3天时间里，大网红季伯达接连直播了3场，一共也就只卖出去了300多斤。直到此刻，村民们这才意识到被欺骗了。第2天一早，村长带着村民围在了刘芳的家门口，纷纷要求季伯达退钱。你们这些骗子，拿了我们10万块钱坑位费，就卖了几百斤香蕉，立刻把钱退给我们！还有你涂3，你说的100万粉丝大网红就是这样的，你是不是跟他一起的，合伙骗我们的钱？婶叔，我也不知道会这样啊，可能是网络状态不太好，要不咱们今晚再播一次试试？你还想骗我们？朱一堂，这就是你给我们打的包票，说杜子腾是经济学的高材生，现在又那么个大网红出来，这你得给大伙儿一个交代。见此情形，刘芳也没了之前的底气，她紧张地询问杜子腾：“你来说说，小杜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也被这个大网红骗了？快给大家解释啊，然后让他把钱退给我们。”各位，这样的结果确实出乎了我的意料，不过咱可是事先说好的，坑位费是固定的费用，不管卖多少都不可能退的。大不了那15%的佣金我不要了。什么？你还想要佣金？我们真不该信你的鬼话！你这几天卖的还不够那刘建华开几趟3轮去镇上卖的多，赶紧给我退钱，不然我们报警了！别激动，有话好好说嘛，要不然这样，大家把苹果价格降到5块钱1斤，我再免费帮大家播几场，怎么样？再帮我卖几百斤嘛，5块钱1斤，我们到手能有3块就不错了。还想欺骗我们，小伙子，年纪轻轻干什么不好，偏要干这骗人的勾当。把那10万块钱退给我们吧，你卖的这几百斤，15%的佣金我们照样发给你。季老师，你看这乡亲们都是老实本分的人，我这也算是好心办了坏事。不然我也不好做人呐。我也不知道这几天数据怎么这么差，我的粉丝肯定没什么问题，可能跟价格
运输距离这些情况有关，你们不能把所有责任推到我身上。少来这套！你自己卖不出去，还怪我们山里偏了。当时是谁打的包票，可以卖到8块钱一斤，后来降到6块了，还是卖不掉，必须退钱，否则我们跟你没完。见村民们这个阵势，季伯达深知一时半会肯定脱不了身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他犹豫了片刻，很不情愿地说道：“这样吧，看来我今天不退钱，大家是不会放我走了。8万块钱我退给大家，剩下2万就当我这趟的路费和成本了。那15%的佣金条件也不要了，最多就这个，不然我也没办法。 8万就8万，赶紧退了钱走人吧，我们村不欢迎你。我身上也没那么多现金，你们谁跟我去镇上取钱，取回来你们自己分配。肚子疼，你跟着他去，一定把钱给我们拿回来。好的，婶儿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不行，他一个人跟着他去，我们不放心。老李、老张，你们俩也跟着一起去，一定假设8万块钱带回来。好，我们俩跟着去。很快。 4人一起来到了镇上的银行，2位村民寸步不离地守在外面，看着季伯达走进了大厅。张叔，你们就在外面盯着吧，正好他这些直播设备也在这里，不怕他跑路，我跟进去看着就行。那行，你进去可要把他看紧了，反正银行就这一个出口，我俩在外面守着。肚子疼，你真不会让我退钱吧？要是万退了，你那3块也别想跑。那哪能啊？你想退，我乐意呢。这样一会儿我出去稳住他们，你的机会立刻溜。这还差不多。那我就先走了，你也早点撤吧。这地方我一辈子也不想来了。那小子取钱怎么取这么久？这都快2小时了。李叔，8万块那么大笔钱呢，柜台上不得清点清楚啊？ 你们就放心吧，这不他的直播设备还在你这儿呢。这些东西值几个钱啊？咱们还是进去看看吧。2人说罢，立刻冲进了银行。可来到大堂柜台一看，季伯达早已不知所踪。请21706号到1号窗口。完了，让这小子给跑了！我们一直在外面守着，也没看他出来啊。 这小子从哪儿跑的？还好银行有个后门，不然季伯达还真不好开条。主商，那个骗子不见了，是不是你放跑的？冤枉啊，张叔！我刚才进去他还在呢，你们也看见了，他没从里面出来。这下彻底完了。 我们的钱拿不回来了，快回去把这事儿告诉村长。回到村里，得知季伯达偷偷跑了，只留下了一堆直播设备，村民们简直后悔莫及。此刻只能将所有怨气撒在了刘芳、杜子腾身上。袁三，这个杜子腾是你女儿带回来的，你得给大家一个交代。对，赔钱，把我家交的5000块钱赔给我们。没错，我家交了4000，这都是你那个未来女婿干的好事。 是不是想的女婿？对，村长，各位，我也不知道事情会是这个样子，我也被那个杜子腾给骗了。对了，杜子腾人……当所有人彻底醒悟，发现这一切的背后都是杜子腾和季伯达精心策划时，杜子腾早已不知所踪。中年女人赶紧把女儿叫了过来。妈，各位叔叔婶婶，杜子腾电话关机，已经打不通了。我也没想到会发生这样的事，都是你个死丫头干的好事。这就是你在城里交的男朋友，可把我们害惨了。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们也没相处多久，我也被他骗了。你少来这套，说不定这是你们3个事先预谋好的，专门跑回来坑我们这些村民。没错，要是之前按3块4的价格卖给林老板，咱们早就已经拿到钱了。这件事儿我也有责任，都怪我当时被猪油蒙了心。 听信了刘芳的谗言，大家快说说现在该怎么办吧？咱们的香蕉已经开始在往下掉了，现在必须想办法把香蕉卖出去，否则损失就更大了。可是现在没有果商愿意收咱们村的香蕉了，上哪儿找买家呀？香蕉这事儿你得负责，毕竟是你带头涨的价，卖果子的事必须你。一会儿我厚着脸皮再给林老板打个电话。现在香蕉已经熟透了，价格也只能由他来定，能挽回多少损失就挽回多少。除了果商的事，咱们那10万块钱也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沐浴露，人是你带回来的，现在马上去报警，把那2个骗子抓回来。好的，好的。
我现在马上去。村民散去之后，村长舔着脸再次给林凡拨去了电话，非常客气地说道：“林老板，实在对不起呀，上次的事是我们猪油蒙了心，辜负了你的好意。你们的车队还没走吧？”村长，有什么事吗？我们被人骗了，损失了10万块不说，香蕉现在都还挂在树上，有些果子已经开始往下掉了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能不能帮帮我们？村长，当初你们违约的时候有想过今天吗？是我们错了，是我们不讲信用。您大人有大量，别跟我们一般见识。只要您来收，价格由您定。要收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你们的香蕉已经熟透了，长途运输一定会拦，我必须重新去找销路。这样吧，1块钱1斤，愿意卖我就收，否则免谈。一听这个价格，村长略微应验了一下，随即说道：“1块就1块，我们愿意卖。那你明天就带着车队过来吧。”多亏你提醒了我，我家的自己拉到县城里也快卖光了，价格虽然便宜点儿，但也比他们那1块钱的强，真是自作孽不可活。第二天一早，林凡带着车队第2次开进了香蕉村，并将没有损坏的香蕉装上了车。村民们红着眼眶，眼看香蕉被1块钱1斤的价格拉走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老板，这些果子有1/3都不能要，装上车的也都非常成熟了。虽然价格只给了1块，但要是长途运回去，肯定会大面积损坏，咱们不会亏损吧？放心吧，我已经在隔壁市里联系了一家饮料厂，价格都谈好了，只要从采摘到运输2天时间内送达，果子不会有问题的。还是老板，你有先见之明。村长，原本你们可以按3块7一斤的价格卖30车给我们，搞这么一出，就剩下10车不到了。哎呀，惭愧啊，林老板，我真是后悔信了那个骗子大网红的话，这也算是给了我们一个教训。废话我就不多说了，合作愉快。希望来年你们还能有这样的好收成。最后，林凡将收来的5万斤香蕉卖给了隔壁市的一家大型饮料厂，扣掉所有成本，利润比当初3块4一斤的价格还要多赚一点。这一趟总算没有白来。另一边，在警方的全力追击下，季伯达和杜子腾也已经被捉拿归案。原来，这2人打着直播带货的旗号，到处行坑蒙拐骗一事。警察同志，我们的10万块钱追回来了吗？他们到底是不是一伙的？老村长，他们就是一伙的。你们那10万块钱，他们早就已经3、7分了，以后可得擦亮眼睛啊。那我们的钱呢？据他们交代，这10万块钱现在就剩下5万多了，因为当初你们谈的价格没有签合同，具体的责任也不好划分。经过我们协商处理，最终只能退给你们5万元。你看怎么样？也只能如此了，就当是买个教训。值得庆幸的是，香蕉村交了钱的村民总算挽回了1半的损失，树上的香蕉也没有烂在地里。这已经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而杜子腾和季伯达也受到了应有的处罚和教育。